哎，晚上好。然后也玩一下生存游戏啦。现在很多人都说推荐说先玩模组，可是模组也要有熟悉度啊。我对这款游戏一无所知啊。就是我在血月那边遇到一些事情，让我觉得我对这款游戏完全一无所知，你知道。好啦，那不好意思，前面讲太多废话了，那我们今天就继续我的生存吧。哇，好，那我们就开始了，一二三 ，Go Go！ 现在什么情况？我在哪里？这是哪里？我是谁？找到了，这是我的。不好意思，有点坑，我还不知道我现在干嘛。血月过后，我就跑出来这边晃了，想说看一下这边有没有什么东西。往那走吗？我觉得我先往回头吧，之后再过来这边一趟。有没有看到我可爱的小车车？这个车花了我好久才做出来哦，结果其实我早就能做了，只是我一直都不知道。可惜这个车不能撞僵尸哎，我觉得我之后要找一个可以撞僵尸。你看哦，你看啊，撞的完全没有伤害，听到然后就没了。靠，要走错路，走错路，是走这吗？啊，地图有点大，我有点搞不清楚。这个地方风和日丽啊，你看到蓝蓝的天，白白的云。然后又有青青草原以及高耸的树木，这简直就是那个度假最好的胜利。如果撇除掉刚刚旁边走过去的那玩意儿，这里真的是很多人的梦想啊！还有这一只，不好意思，借撞一下。我告诉你，等我做好一个好的机车，我就要把这些僵尸通撞爆。这速度超可爱，你这可爱的50cc， 嗨嗨，晚上好，没有错，这是我们自己手动制作的50cc。也是现阶段我们能用的最好的载具。我好想要强化哦，可是我现在道具不够哦，我现在缺一个很重要的道具，不然我那个只要那个做出来，我就可以继续强化我的物资了，我的那个防御也可以做得更好。在这一次的血月啊，它这个我设定是每七天会有一次血月。这次的血月我发现我有一个非常不足的地方，就是我预测的跟他们的走向完全不一样，完全搭不上边。我被自己搞到，就自己挖坑，我要挖坑给他们跳，就挖坑给自己跳，我快哭出来了，你知道吗？那是什么东西？我到底是要挖坑给他们跳，给自己搞？我看不懂哎。我说表希望自己怎么华丽作死，搞不好其实我内心深处啊，是真的有那么一丁点是在思考，我到底要怎么作死才能让大家笑这样子。怎么可能？我是这种人吗？对不对？这样很丢脸欸，超丢脸的好吗？我现在想要做锻钢，因为如果锻钢我可以做自动炮台。可是现在锻钢很伤脑筋一点，是我少了这玩意儿。现在我如果要做这一个的话，我需要加强这个什么锅，我不知道是什么字。如果我有这两个我都有了，但我唯独没有这一个。听说那个很难找，那不知道可不可以自己制作？要制作我要去学那些有的没有的技能才能学，对啊，我如果没有学到的话，其实我根本什么事都不能做。熔铁炉在房子里会竟然不会把房子烧起来？没有错，就像我们就像这一个机车，哎呦，靠腰，我到底这个陷阱是拿来挡敌人挡自己啊？哎呦，烦欸！就像你现在看到这些东西，包括这个车子，它可以啊，不是你，它可以。它可以放到储物柜里面，你相信吗？你可以把车子放进那个储物柜，而且占用是几格？一格。车子只占用一格的储物柜。Oh shit！ 谢谢。我有点想把那一只猪干掉欸，我那时候发现一只猪，然后那一只猪啊，感觉非常凶悍，我有点想跟它较量一下，看看到底谁才是老大，你知道吗？我的枪欸，快点把我的枪啊，来人啊，把我的枪拿过来，把公子的枪拿出来，我打十个。好，有枪了，好。有啊，有枪啊，是有枪的啊，只是我想说出去外面打那些僵尸，我说实在的，枪械并不是对我来说啦，并不是首要选择。我比起拿枪，我比较喜欢拿那个。近战武器，因为我觉得拿枪好像
声音太大，我怕会吸引到他们。我胆子很小的，所以我拿近战武器慢慢 K。后来发现其实好像都没有差。走，我们再出发。我想要找看有没有好东西，然后顺便把这些地图也探索一下嘛。Go go go！ 我的小武士出发。啊，糟糕，我忘了拿油。哎呀，我要没油了。我现在都没……哎呦，靠腰啊，撞到铁啦！哎呀，我要挖一下铁。哎，我带挖铁用具吗？啊，那就你吧。我的天！这游戏有城市吗？应该有，应该是有，但我到现在还没有看到一个像样的都市。我是到现在我只看到那种小型社区，然后再来就是，哎，没有铁了啊！啊，有有，我的铁太少了吧。我现在目前看到都是那种小社区，不然就是郊区的那种小房子，有没有？但有可能是，我有可能是我现在那个地区，这个地图的这个地区确实只有这样了。所以啦，大丰收。Six hours later。哎呦呦，看到铁矿脉了。哦，这是我目前大丰收的一次哎。不高还能万夫莫敌才想，难，太难了。而且这一个扳手，它是在这里面是重要道具。我这样讲好了，它是重要道具，为什么？我们很多零件都是需要靠扳手去拆，如果我们没有扳手，根本就没办法拿到那些零件，所以很麻烦。这是这个我觉得比较麻烦的地方。等一下，我先把这边洞挖一挖，我要挖一条往下的路，不然我等一下要搞自己了。我等一下。就卡，发现自己就卡在那个很尴尬的地方，上不去下不来，我就哭出来了。好，这边跳出来啊，可以。好，嗨嗨，晚上好。开始帮自己挖坑，真的怎么填坑？没有办法填。我目前应该说，我目前没有发现到底这个怎么填坑。但有个方法啦，你们等一下看我的格子哦，我这边格子有放一个这个，我可以用叠方块的方式。你们看过 Minecraft？ 它可以像 Minecraft 一样用叠的方式叠起来。哈哈哈！我基本上其实真的掉下去我也不怕，毕竟身上木材够用，等一下跌不回地面。哈哈哈！我身上来了3000多个木材，然后我还偷偷带了木工块，上次为了血月特地准备的。至于血月下场怎么样，等影片出来你们就知道了。我这边不好意思说，好吧。我这边我觉得，但你们这样讲，你们就大概猜到了啦。哎，下场不是很好。对，我现在还没办法去挑战那一个模组啊。我看到好多好像还不错的模组哎、欸，我看有一些模组好像还不错，太舒服了，挖的太爽快了。你看，哎，我觉得这边我要做一个记号，我之后再来。绿色的猪仔，我来了。我这时候无意间找到了这一个似乎曾经是实验室的地方。哎，无意间，这个地方很不妙。你只要走过去，啊，这边还有我堆的那木方块。好，然后来，我就直接拿枪，啊嘣！哦 shit， 等一下。啊 shit！ 我在干嘛？哦不，等一下！哎呦，不是，哎呦，哎呦，啊娘喂！哎呦，我白痴啊！我智障是不是？我。我要按放置，我按到哪起来？哦不，等一下，我的机车！啊，我靠呀！哦不，等一下，我的机车，那是我唯一一台哎，飞机哦！
没气哦，那是我唯一一台机车哎！不行不行不行，等一下我要把我机车拿回来，至少我要把我机车拿回来。哎呦，白痴哦！我想说，我都在上面打他，稳的没事，可以，我觉得稳稳的，是稳的没错啊，稳死，靠呗！别狙！不，还没有狙，还没有狙，还没结束，还没结束。等一下，我先找一下，我到底把那个我的脚踏车放哪里去了？我的脚踏车嘞？我的脚踏车，我的脚踏车在哪？快点！我的脚踏车，我到底把脚踏车放哪一格了？它这边有没有办法标记名字啊？这样我很伤脑筋欸。可是我应该再做一台吗？不要啦，不是，我现在不是要找脚踏车，我现在不是要找脚踏车，我现在要找另外一样东西才对。我的饮料呢？我的超能饮料呢？有一个饮料喝了可以跑很快啊！找到了，找到了，在这。我感觉无人能敌，快快快快快！我不要感觉，哎呦，我要走过来干嘛啦？我真的是猴子请不起的逗逼呀！哦，到底在干嘛啊？我按右键，为什么我一直按一呀？看到东西，我就下意识给他按一键呢。还是我今天其实应该单纯挖铁就好了。我前面都没有出事，真的是一开台就各种问题。你是不是速度有点快啊，大哥？让子弹烧一会儿，再见。等下，现在烧起来好可爱啊！烧起来好可爱啊！没有空跟你们玩啊，我要现在赶快回去找我的铁，不是找我的机车。我该说，至少我解决了肚子饿的问题吗？不行，我要找那些猪报仇。我觉得刚刚那个完全是非战之罪。刚刚那个完全非战之罪，是我太紧张按错，因为我第一次在这边遇到那一个那么大的猪，大猪猪欸，超大一只欸，我天哪，那一只感觉很明显就是已经变异了，你知道吗？地方妈妈，我不要啦，谁要找那个吸血鬼夫人啊？你们喜欢大的，我不喜欢太大哦，太大吓死人哦。哦，这边我来过了。然后这个门是什么门？进去看一下。哎呀，太大了，吓死人了！比我还高哎，我靠！那躺着就不一定了。死了哈，我可以过去了哈，所以啦，哎，果然耐心才是获胜的关键呐。他输就输在他不够耐心。对不对？哎呦，它是生肉哎！啊，它是生肉哎，那我可以接哪？我以为它是变异的，就它居然不是哦！靠腰，害我那边那么紧张，sorry。有没有威力大的升上去？有，但我做不了，我做不了，因为我这边的武器不够，就是。我这边的那个道具啊，还不够做那一些。哎呀，你这边用蜡烛浪费，我来，都给我。打人都还可以获得骨头什么的，我现在好像也蛮需要骨头那些的。只是那个补给的声音真的很讨厌。